让日本福岛无限制食品进口，食药署2月21号公告行政命令，但全台有16县市食安自治条例禁止福岛食品，被认定抵触宪法以及中央规范，政院函告禁止无效。他们自己要去修改那些条例。中央主张相关规范该达到全国一致性，地方修改条例也是必须。11个县市由卫福部主管的基隆、宜兰、花莲、新竹县等到彰化、云林、嘉义、屏东以及3个离岛，都已经被卫福部函告无效。由行政院主管，除了新北之外的5个直辖市也依循此规范。如果中央认定为失效的话，将来就要看市议会要不要提出所谓的释宪。我们的食安条例现在有关莱猪的部分已经在大法官那边了，申请释宪之后由大法官来决定是不是违宪。北市府主张福岛食品将循进口莱猪模式，以同样的法律流程处理。桃园新北市长也各有见解。食品的安全那不能够一国多制，造成混乱。那如果进口标准跟市场流通的标准不一样，那会变成是无所适从。在上游要做好源头的管理，下游整个标志标签要非常的清楚。福食解禁有效排除台日贸易障碍，从上个月底开放至今，福岛无限制食品尚无业者申请报关。蔡政府接轨国际宣示严查，拒绝核实，也进一步认定地方条例不能抵触中央政策，统一规范也避免业者进口无所适从。3立新闻黄大峰、魏文轩特别报道。